我爱我的头脑，我的头脑可以给我创造奇迹。我知道我有能力治愈我自己，我选择用积极的想法去创造未来。我感谢我美丽的头脑，我爱我的眼睛，我在任何一个角度都可以看清。我带着爱和感激看着我的过去和我的未来，我选择用新的角度去看自己。我感谢我美丽的眼睛，我爱我的耳朵，我听到了充满爱和美好的声音，我听到周围的人都在发出爱的呼唤。我愿意带着爱和慈悲去聆听别人，理解别人。我感谢我美丽的耳朵，我爱我的鼻子，我和身边的每一个人都可以和平相处。我选择我的思想，我决定自己的生活，我跟随自己的直觉去行动。我感谢我美丽的鼻子，我爱我的嘴巴，我鼓励自己说出自己的想法，我跟随真实的想法去做决定。我愿意为自己说话，我选择让自己带着爱去表达。我感谢我美丽的嘴巴，我爱我的脖子，我愿意从各个角度去看这个世界，接纳这个世界。我愿意改变，我选择灵活的思维方式和自由的表达。我感谢我美丽的脖子，我爱我的喉咙，我保持自由而开放的沟通方式。我喜欢愉快的歌唱，我选择表达自己的创造力和自我的价值和我真实的想法。我感谢我美丽的喉咙，我爱我的肩膀，我可以轻松地面对我的责任。我的肩头和担当像风中的羽毛一样轻盈，我的肩膀很坚强。生活对于我来说充满了轻松、自由和喜悦。我爱我美丽的肩膀，我爱我的手臂，我张开双手迎接生活中的喜悦，我愿意享受我的生活。我选择让自己接受改变，走向更美好的生活。任何时候我都可以保护自己。我感谢我美丽的手臂，我爱我的脊椎，我的脊椎充满了爱的力量，我的每一块骨头都和谐地连接在一起，完美地互动着。
它们让我感觉非常的强壮而灵活，我可以顶天立地。我感谢我美丽的脊椎，我爱我的背部，我的生活一直在支持着我。我释放掉所有的恐惧，我是被爱的，我释放过去的经历，我选择让我的生活充满了丰盛。我感谢我美丽的背部，我爱我的骨骼，我是强壮的，我是平衡的，我的骨骼非常爱我，非常支持我，我的每一根骨头对我都很重要。我选择用意念让我自己坚固有力。我感谢我美丽的骨骼，我爱我的胸部，我在付出和给予之间找到了平衡。我的生活满足是我一切的需求，我可以自由地做我自己，我也允许别人自由地做他自己。我选择用自由和爱滋养自己。我感谢我美丽的胸部，我爱我的肺部，我知道自己有生存的权利，我的生存环境很安全。我相信只要我愿意，我一直可以呼吸到新鲜的空气。我选择创造安全的生活，我感谢我美丽的肺部，我爱我的心脏，我的心脏滋养着我的每一个细胞，快乐在我身体里循环着，喜悦和崭新的想法在我浑身上下流淌。我让生活里的每一个角落里都散发出爱。我感谢我美丽的心脏，我爱我的胃，我很轻松地吸收着生活中的每一个时刻，我带着喜悦消化着生活中的每一段经历。我信任生活会满足我生存的一切需要，我知道自己的价值，我感谢我美丽的胃，我爱我的肝脏，我释放一切我不需要的烦躁、批评和谴责。生活中的每一件事都是上天给我最好的安排，我选择让自己被清理、疗愈和提升。我感谢我美丽的肝脏，我爱我的肾脏，我愿意让过去积累下来的毒素都排除出去，并接受新的想法。我选择用我的意念创造生活，所以我现在接受自己的生活。我感谢我美丽的肾脏，
我爱我的皮。我对生活中的和平、爱和喜悦充满了向往。我选择在生活的每一个方面都创造快乐。我很安全，我选择体验充满甜蜜的生活。我感谢我美丽的皮。我爱我的结肠。美好的生活可以在我的体内流过，自由的愉快的流过。我愿意释放掉所有的阻塞。我的生活非常的和谐而顺畅。我可以完美的接纳、吸收和排除。我感谢我美丽的结肠。我爱我的生殖器。我很完美，我足够的美丽，有足够的魅力，可以吸引到异性。我很安全，我享受我的身体带给我的愉悦。我感谢我美丽的生殖器。我爱我的腿。我释放出所有童年时的痛楚和伤害。我可以对过去释怀，我可以灵活地向生活的任何一个方向流动。我选择带着喜悦在生活中前进，不被过去纠缠。我爱我美丽的腿。我爱我的膝盖。我是灵活的，是流动的。我愿意给予爱和感激。我能伸能屈，我可以包容和原谅。我选择用开放的心，带着爱和喜悦去顺应生活。我感谢我美丽的膝盖。我爱我的脚踝。我的脚踝是灵便的。我释放所有的恐惧和内疚。我接受轻松和愉快。我移动任何一个方向都是最好的选择。我爱我美丽的脚踝。我爱我的脚。我很稳固地站在现实中。我理解自己和他人一直都在成长。我让宇宙带给我成长所需的一切滋养。我可以轻松而安全地完成我的任务。我选择用自己的意识创造生活，并且可以步入自己创造的生活。我感谢我美丽的脚。我爱我的身体。我的身体是一座美丽的家园。我很欣慰，我选择了现在的这个身体。它和我这一世的灵魂完美的结合。它的一切都是完美的。我选择用我的意念创造和维护我的健康。这种感觉特别的美妙。我深爱着并感谢
我美丽的身体。